球员工会发起的义演赛，在前个半局，刘福豪耍了一个大乌龙。那现在是二局的上半呢，西军的进攻了，守名打者是第六棒啊，胡金龙面对的是郑嘉明，哇，这个球是几道刚好穿出去了，安打。胡金龙跳入右外野滚地安打。场上换上来的投手杨建福退场啊，是丢了哦，摆道的陈连宏竟然做投点，我要证明他的脚的速度还蛮快的。哇，结果这个平飞球是被胡金龙。胡金龙接杀出局，一好三坏之后打出去，所以对廖玉成这个没有这个球就直接出手了。不过令人讶异的一点呢，胡金龙始终都在美国比赛，他竟然呢第一时间站的位置站得那么好，好像对陈天伟就写了两块。所以你看他站的位置蛮靠近三垒的，所以这个平飞球正好可以掌握到。发生了守备失误。现在轮到的是前面两次打击都是安打的胡金龙，三垒上有跑者。那个下面一个球迷拿了一个抓蜻蜓的那个网子啊，哦，厉害厉害！好来，胡金龙加油哈！安打嘞，安打！好，安打嘞，安打！哦呦！胡金龙的打击真的都是往反方向攻击吗？对，那个动作看起来。而且他这个方面、做得很好，球带得很靠近身体，他完全要考虑他的一个出棒的速度，他这一点做得很漂亮。两个好球没有坏球。西军平地队现在有机会将分数追平。不过你如果、敢跟他对决内角球，他也照拉。这个球打成的高飞球，有没有德州安打的机会？这个球落地了，形成了安打，三垒跑者回来得分，一垒上的跑者也上到了三垒，林奕泉跑上了三垒，胡金龙，哇，这场比赛三打数三安打了，有一分的打点，双方2-2平手，傅宏志回来得分，真的德州安打出现，哎，王建民。喊暂停走出来了，哇，难得出来亮相，所以啊，展元的呼应是有效的，对，呼喊了，呼唤他，把林奇伟给换下去了。林奇伟刚刚是三振的陈家驹是红袜队啊短期 EA 的选手。哎呦，王建民把球交给胡金龙，哇，帅了，这个怎么讲？哈哈，胡金龙上投手丘，王建民和我步伐非常的沉稳，还跟球迷挥挥手，好像他投完退场的时候，取得胜投候选人资格身份退场的时候退场。所以这在过去九头里的一个投手调度方面呢，总是一个打者被解决的瞬间把他换下来，接受球迷的欢呼。胡金龙上投手丘，我大概8年前看过他投球，在南瀛商工的时候，他是一个滑球投得非常好的一个投手。对，王建民上去。胡金龙今天上来，大概是大家没有预测到的，真的没有预测到的，没想到王建民的调度是这么神勇，让你没有不可预测的。尼福德叫胡金龙去投，尼福德投手教练。打击轮到的是昂高位张家浩，张家浩代打第九棒的，哦，张家浩去守备了，拍谁？这是蒋志贤了，哦，蒋志贤继续打了，哦，胡金龙解决掉了蒋志贤，量出局，那一滚地球，哎，张家浩在这里了，好多人啊。接下来上场打击轮到代号24号杨仲秀现在上来了，看到胡金龙投球，看胡金龙的投球，准了，没办法，外脚压得低，轻松的丢，时速来到130公里，对呀，不简单，用2分力丢，好像的力量都还没用出来。哦，这个球有几手，张家浩一上来就有生意上门了，追上了打击的杨正秀，
三上三下，五局下半，东京部落队是没有得分，目前是2-6，四分落后。好，刚刚这个求婚的画面呢，跟场面真的是相当感人。不过呢，我们还是要问到金龙的部分，就要回到球场上了。多久没有站上投手球了？差不多7年了吧，7年没有站上投手球，自从到美国之后就没有再投过球。那今天这个投球的感觉如何？我就觉得今天算是一个表演了，我觉得就轻松这样子给大家一个欢乐，然后一个好的气氛这样。当这个神麦他们指示你说要这个上去投投球的时候，你心里有没有吓一跳，还是说欣然接受？其实自己也蛮兴奋的啦，因为既然已经这么，因为以前我有当过一小段的投手，所以我觉得也蛮想要上去试试看。对，因为在这个东队的部分呢、啊，一直说这个你们的阵容实在太坚强了，没有办法击败西队，然后你又打了这么多的分数，有没有觉得刚刚西队这个、东队用这个抢进的方法实在太不合理了？没有啦，其实他们没有认真打。对啊，我就有可能我们这边是比较 serious 一点，所以有可能会就是现在比数还没打完嘛，所以往后的分数还是怎样还不知道。对，好，谢谢金龙接受访问，再把时间回到主播台上。好，谢谢一会，也谢谢胡金龙。